大家好，我是小丽。今天我家米就是咳嗽了，然后没能去上学，待在家里他又闷闷不乐的，带他出来山上玩一下，因为这边的空气比较好，而且有很多水果。走吧，来去看一下有没有水果，摘点来吃。哇，你看，山上的水果就是多。看到这个李子，好诱人啊！这个是那个青翠李，拿一个来吃一下，咬一点点，咬，真酸啊！我看一下，哇，好脆啊！这个味道很好。这个李子真的好吃，特别脆。走吧，来去看一下有没有杨梅。对不对？这个杨梅还不能摘啊，好酸啊！哇，看这个杨梅长得特别多，有没有流口水？来到这个杨梅树底下，闻到都会流口水。5月才有杨梅，下来。杨梅还不能吃，来去看一下桃子，桃子应该可以了，走，就在前面。好多桃子哦，这下有口福了，摘一个来吃。这个好有点轻，这个有虫的，这个好，这个是野生桃子，叫毛桃，没有带那个来削皮，还是不吃它。没有带个来削没关系，摘几个回家削着来吃。妈妈，这有个亮的。哪里？啊，等一下。哇！看，好漂亮啊！这个桃子很脆的。看一下我们大山里这边，虽然没有城市那么繁华，但是这个成天然的水果随便你吃。哦，这个是那个水梅，这个还好小。水梅啊，特别酸的那种，可以泡酒。要多喝水，它才好得快。开心了没有？开心了。开心了，那就回家了，好不好？啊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